2015年，机长上厕所却让驾驶舱门被锁，飞机意外撞山。2015年，从西班牙飞往德国的一架飞机上，副机长趁机长去上厕所，竟然出乎意料地做出这样的举动。当机长返回驾驶舱后，发现副机长的这一举动后，十分愤怒。此时，飞机正飞在万米高空，而副机长稍有不慎的举动，可能会导致飞机撞山，到时候飞机上的全体人员都难逃一死。那么，副机长到底做出什么举动？机长看到后为什么从愤怒到绝望呢？在视频开始之前，还请各位粉丝朋友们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支持一下。2015年3月24号的上午9点，一架从西班牙巴塞罗飞往德国的班号为9526的客机突然失控撞毁在阿尔卑斯山脉。在这次事故发生后，当地政府立即派出大量救援队，并且配备了先进的科技来救援。虽然当时的天气环境比较恶劣，且在交通方面有诸多限制，但救援队依旧努力救工作。随着救援工作的展开，人们也逐渐认识到了这次事故的惨烈。一个完整的飞机被撞毁成数千块碎片，被人们逐渐挖掘。飞机上的全体人员全部遇难，不仅是150名旅客，还有该飞机上的工作人员。这些人员的遗体在激烈的空难面前全部无法保存完整。该飞机上的乘客包括一队游学的学生和老师，还有一个足球队。幸运的是，球队中的部分球员因对这次航班不满意而拒绝乘坐这架飞机，反而捡回一命。距离遇难点最近的城市出动大量的救援队以及救援飞机，经过数天救援后，救援队终于发现了黑匣子。飞机的黑匣子全身是由坚固材料构成，有着不易损坏的特长，但由于飞机与山体碰撞太激烈，导致这个黑匣子失去正常功能。不过，在救援队的努力下，发现了第二个黑匣子，好在这个黑匣子能正常使用。调查人员对其破解后，还原的飞机上事发经过，逐步明确了这场灾难发生的原因。原本这架客机在高空飞行一段时间后，突然降低飞行高度，但其飞行速度却保持在700多公里，在这个速度下撞向了阿尔卑斯山的南部。通过调查发现，这次事故的起因是副机长趁机长上厕所的时候反锁驾驶室，改变了飞机的预定航向，从而导致飞机撞山。面对如此严重和恶劣航空事故，再加上激烈的社会舆论，政府不得不进行进一步的调查。在经过一系列调查之后，真相也终于浮出水面。黑匣子是被装置在飞机尾部，平时不怎么起眼，但在飞机发生事故后可以提供相关的飞机数据，比如飞机飞行动态以及驾驶室的通话录音等数据。而且黑匣子的所在位置是飞机尾部，在发生事故的时候能最大限度地保存黑匣子的完整度。这个黑匣子清楚地记录了当时飞机上所发生的事情，人们可以从中进一步了解事发经过，给卢比茨定责。黑匣子中记录这架飞机的飞行高度逐渐降低，但是每小时700公里的飞行速度却没有改变，这是一件非常可怕的事情。最终的结果就是，飞机上的全体人员与飞机一同撞向阿尔卑斯山脉的南部，遗体与飞机一样都被撞毁得面目全非。惨烈的飞机遇难事件引起国家的高度重视，在经过一段时间的调查，最终明确了空难发生的最大根源全部由副机长及卢比茨一人所为。那么是什么原因导致这架飞机撞往大山，粉碎性破坏成数千块呢？那么到底发生了什么情况呢？2015年，机长上厕所，驾驶舱门竟然意外被锁，飞机撞山，全机死亡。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为什么飞机会趁机长去上厕所而撞向大山呢？在充分的调查和对黑匣子的破解之后，明确了空难发生的原因。这个飞机的副机长卢比茨是一手导致这场绝望的空难的发生的凶手。经过一番还原之后，逐渐清楚了事情的经过。2015年3月24号上午的9点，在飞机起飞一段时间后，副机长故意设计使机长去上厕所，就是趁机长上厕所的这段时间，副机长展开了他的可怕的阴谋。他趁机长不在驾驶舱中反锁驾驶室的门，从而使得机长无法进入驾驶室，因此卢比茨掌控了航向。紧接着，卢比茨开始改变这架客机的飞行方向和飞行高度，航向逐渐偏离预定路线，飞行的高度也逐渐降低。此时的飞机异常，众人还没有察觉到。但当机长返回到驾驶舱的时候，逐渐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。机长被锁在了门外，无法进入驾驶室中，即便是输入独立的开门密码也无济于事。那为什么输入专门的开门密码也无济于事呢？原来独立密码的设置是在一场影响颇大的航空事故及911事件之后，添加独立密码的驾驶室可以防止从机舱外打开驾驶室的门，从而保证航行安全。
不过在实际应用中，人们还发现应设置一个更高的权限来覆盖所有密码，以防意外事故的发生。这个最高权限就是副机长卢比茨使用的权限。这个最高权限很有用处，可以在恐怖分子劫持飞机得知独立密码后进行权限的覆盖，以此减少劫持飞机等危险事故的发生。卢比茨使用最高权限后，机长无法进入到驾驶室内部，于是愤怒地捶打敲门。驾驶舱内部，卢比茨毫无反应。这一幕由黑匣子清楚地记录。那么这个副机长是谁？为什么会有如此大的恶意，葬送了飞机上全体人员的性命呢？经调查，卢比茨出生于一个富裕家庭，从小就受着良好的教育，在那时候就对飞机感兴趣，于是参加一些飞行俱乐部，发展其兴趣爱好。在从小良好的教育与对飞行的热爱的影响下，他在年仅22岁的时候就成为了一名见习的飞行员，再加上他刻苦努力的训练，于26岁就成为德国之翼航空公司下的一名飞行员。在没有次事故发生之前，卢比茨一直都是一名优秀的人。不仅是他安全飞行上百个小时被升任为副机长，更是对生活的积极的态度，从而使他得到周围人的认可与尊重。但是在调查到卢比茨的前女友的时候，情况发生了转变。从卢比茨前女友的口中得知，卢比茨存在着精神问题，甚至是有着变态般的心理。据前女友称，他性格古怪，善于伪装自己，把自己的情绪深深掩埋在内心深处，以掩饰他的变态心理。卢比茨情绪异常恶劣，会没有征兆的暴怒，甚至会将他自己锁在狭小的卫生间内，不管他怎么哀求，都没有把他放出。随着对卢比茨调查的深入，人们还发现了他曾在2009年的时候有过抑郁症确诊记录，这进一步证明卢比茨心理存在着极大的问题。由于抑郁症的缘故，卢比茨曾被迫停止飞行任务，去医院接受相应的心理治疗。在经过长时间的心理治疗之后，医院诊断出卢比茨的心理问题有所好转，但没有完全恢复，也就是说存在潜在危险。不过卢比茨依旧接受飞行基地的飞行训练，并成功再次取得飞行员的资格，顺利被德国之翼这家航空公司选中，也就是这次事故发生的公司。在这次遇难事故发生之前，卢比茨其实就已经不太正常了。在前2次的飞行任务中，他都有尝试反锁驾驶舱的门，不过这几次都被机长所打断。由于卢比茨编织的理由较为充分，众人并没有对他起疑心。卢比茨所引起如此严重的空难，后续是怎么处理的呢？我们又能吸取哪些经验教训呢？2015年，机长上厕所，驾驶舱门意外被锁，导致全部人员丧生。这次绝望空难的事件，副机长蓄意坠机，机长被锁在门外无法，飞机上无人生存。在这样的事情发生后，各个航空公司又得到哪些教训，做出哪些改进呢？经过这次绝望的空难，航空公司吸取了经验与教训，并有了一些制度上的完善。这次灾难后，最先感到惊醒的是飞行员们，因为正是自己才能发现自己的不足之处。警方对卢比茨的住宅进行搜查，不仅发现了大量治疗精神疾病的药物，还发现了医院对卢比茨心理问题的诊断书。但由于德国对个人隐私的看重，卢比茨没有如实向报告所在的工作单位他的病情，还从卢比茨的电脑中发现了对劫持飞机的谋划。原来卢比茨对劫持飞机的事情蓄谋已久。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对飞机驾驶人员作出规定，必须有2名飞行员同时在驾驶舱中。如果其中1名飞行员去厕所，必须要有同等资质的安全员等在驾驶舱中，以确保飞机飞行的安全。不仅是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，各个国家的航空公司都做出一系列的调整，完善新的安全程序，以确保最大力度地保障全体人员的人身安全与财产安全。不仅如此，航空公司对飞行员的背景调查程序也进一步改善，以防止像卢比茨一样拥有心理问题，而航空公司却毫不知情。不过现如今的程序还有着不足的地方，对飞行员的身心健康检查并不是非常专业人员来进行的，只是由普通医师对其检查，不能彻底发现问题，再加上飞行员的隐瞒不报，致使航空公司不能第一时间发现问题。为了解决上述问题，有的国家会专门建立相应的安全数据库，里边有各个飞行员的相关信息，同时还会在航空网站上公开透明这些信息，从而加强乘客们对飞行员的监管。在这次事故发生之后，汉莎航空的总裁克里斯托弗·弗朗茨亲自前往这场事故的现场慰问，他曾发文称，这是汉莎航空60年来最黑暗的一天。随后，德国之翼公司也宣布向受害者家属提供资金补助，称这补助仅是给受害者家属短期的一个帮助，还会在后续提供相应的援助，给受害人家属一个满意答复。在这次灾难发生之后，
德国的航空协会也做出相应的规定，称将会在不久的将来尽快实施新规，进一步加强对飞行员驾驶行为的监督与改正。但是，当今德国航空协会依旧没有100%保证飞行员的心理健康。不仅是德国，一些国家对飞行员的心理健康要求也比较宽松，就像瑞士一样，飞行员即使患有抑郁症，除了在治疗期间不能飞行，在非治疗期间是可以飞行的。副机长蓄意坠机，飞机撞向大山，这是在趁机长上厕所时候发生的。那为什么不在驾驶舱中设计一个厕所，以防止意外的发生呢？专家对此进行了专门的研究调查，在经过相应的研究之后，发现不能在驾驶舱内单独设置厕所，原因在于良好的飞行结构上。目前而言，所投入使用的飞机有着良好的性能与流畅的外形，如果额外建立单独厕所，一方面会影响飞机整体结构，不利于更好地发挥飞机的性能；另一方面还会增加巨大的研发成本与维修成本。除此之外，还会影响原本航程的安排，容易出现不可控的因素，因此排除了在驾驶舱安装厕所的可能。不过，航空公司并不是没有改变，而是建立更加人性的关怀体系，进一步保障飞行员们的心理健康，重视对他们的健康身心的塑造与保持。这就是史上最绝望的空难，苦难已经发生，我们无力也无法挽回，而是应该重视这场灾难所带来的教训，长足经验，迎接未来挑战。很多朋友问到我的问题之一，那就是飞机的寿命有多少年？飞机的寿命呢，一般有3个指标，按照飞行年限寿命算，一架飞机的使用年限大约为25年到30年。10年左右的民航飞机呢，正值壮年，但是它的各个舒适性、燃油经济性指标会不如新的客机，因此呢，航空公司一般会用新的客机来进行更换，把旧的客机改装成货机来进行飞行。导致飞机寿命长短的一个关键因素就是飞机本身的结构疲劳，尤其是客机每次起降都会重复受到载荷影响。当客机使用一定时间以后，客机的结构上的疲劳薄弱部位就会容易产生裂纹，而累积的损伤会导致客机结构遭到破坏。衡量飞机寿命的指标不单单是使用的时间，还有另外2个重要指标，一个是飞行小时寿命，一个是飞行起落循环寿命。大部分民航飞机的飞行小时寿命在6万小时，某些机型会达到8万小时，而民航的一个起落为1个循环，通常也能达到6万个起降循环。为了保证飞机的运营安全，通常情况下呢，3个指标先到者为准。在研发民航飞机的时候，都会考虑到防腐蚀设计，选材方面也会考虑到耐腐蚀性较强的材料，比如说做好表面的工艺处理、高质量的复合防护涂层等等，这些都是提高民航飞机的耐用性的保障。对于飞机的寿命而言，保养也是相当重要的。工程师在研制飞机的时候，通常会考虑到防腐蚀这些方面的设计。民航飞机在运营的过程当中，也有非常严格的 ABCD 定检程序，其中飞机经过低检后可以恢复到飞机的初始状态，整个飞机也将从0开始统计。机务在保养客机的方面也需要进行多个步骤，包括防水、除锈、补漆、通风等等工序。他们对早期的腐蚀性问题及时采取应对的措施，将腐蚀带来的危害降至最低。而在大修的过程当中，对飞机进行全面的检查。一架客机的退役通常不是不能飞了，而是由于舒适性、经济性方面的因素而退役。这个时候就会通过客改货的项目，将民航客机改装成货运飞机，再发挥余热。最后，即使是老旧的废弃的飞机，也能通过回收和拆解，继续发挥余热。有超过90%的航空材料经过检测和返修以后重返航材市场。